那像这样的快切镜头搭配什么样的音效合适呢？那这样的素材为什么能够起到润滑的作用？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一镜。那今天的每日一镜呢，又是超长的干货系列，可以先点赞收藏。最后呢，还是会有工程文件的赠送。我马上开始。我把 Trapas 这条在冰岛的这条旅拍短片的片头部分呢，做了音效设计的拉片分析，我发现了非常多的这种音效的设计技巧。那学会之后呢，你的旅拍短片肯定会又上一个档次。第一个呢，就是钢琴单点啊，钢琴单点这个音效呢，我之前给大家讲过，特别适合用在就是短片的开头部分。我们听一下，哎，这种钢琴单点呢。直接出来啊，它会给人一种比较舒服啊、温柔的感觉。然后紧接着我们看，它是一个瀑布，然后镜头往下是向下的一个摇镜头，加上水滴向下，它是方向匹配啊。方向匹配呢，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用呼啸的音效，因为它这个地方闪了一下，所以说我给它搭配了一个快门声，还有水滴的声音作为拟声音效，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一段。啊，呼啸的这种音效呢，就特别适合这种运动速度很快的这种镜头。好，我们看这里，就是刚才我说的这种素材，一个水滴的一个慢门镜头，一个火焰的镜头。像这种素材呢，用来连接前后这种运动的类型的视频呢，非常的好用，它可以起到这种润滑连接的作用。这就是我刚开头给大家说的润滑的效果。那这个地方的音效呢，就是我配了一个打击重音和扫光的音效，大家可以看一下扫光音效啊，打击重音还有光转移3种音效，它就是比较尖锐的那种感觉。然后后面呢，紧接着连接了一个航拍汽车，然后这个公路的地方的素材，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用了一个音这么一个效果，也是比较尖锐的声音，看到没？但是它和这种扫光的音效还不一样，做一个前后的区分。那我们整个听一下这一段，就是有拟声啊，有这种辅助音效，然后又有这种效果音效，3种叠加起来啊，形成这种前面片头的这么一系列动作的效果。好，从这个公路的镜头转过来，马上到了一个人凿冰块这个地方呢，我给它搭配了一个 hit metal， 就是打击金属的那种声音啊，就是比较震撼的那种感觉。然后过来出现标题呢，因为作者他做了一个稍微有点晃动的感觉，所以说这个地方我又给他加了一个故障音效。好，我们继续，这个地方又是一个相当于是一个乱甩镜头，这个我跟大家之前就强调过，就是这种甩的这种素材呢，都可以用这种呼式音效。好，这个地方又是一个人拿着东西去敲打以后呢，我跟前面做了一个区分，因为这个地方有一个凿冰块，那我这个地方就搭配了一个碎石的音效来模拟它击打下去的那种震撼的感觉，可以单独听一下。然后过来以后，紧接着是一个人扔这个雪铲，扔雪铲这种动作呢，甩过来以后啊，一系列的快切快闪镜头啊，这就是刚才回到了片头给大家讲的这种快闪快镜头。因为这个音效呢，就是在我的音效库里面，我给大家专门总结了这么一个音效，叫做火焰碎石转场。大家可以看到啊，是在这个快切镜头这个文件夹里面啊，我更新过这么一个音效。就特别适合用在这个这一块，所以说我就把它搭配到这个地方了。然后在底下，为了增加它的厚度，我又给它加了一个常规的这种后饰，大家可以听一下。连接这种非常快切的这种前推的这种 zoom in 的这种效果是非常合适的。最后它结束的时候呢，是用了一个，因为它有一个闪白嘛，闪白我又给它加了一个相机快门的咔嚓声。前面一系列音效，在音乐进入之前音效的一个设计，我们整体再看一下。
今天所有的这些音效呢，全是来自于我自己整理的秋实全能音效库里面，所以用起来是非常方便的。到这个地方了以后呢，因为它出标题的时候呢，也做了一个晃动的感觉我做了一个在管道里面的一个击打的声音出标题作为一个加强的声音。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个手持的摇镜头，也是用的这个呼呼的风声。然后又是一组快切，看又是一组快切的话，我这个地方用了时间停止的那种声音时间停止的声音呢，我在我的这个音效库的1号文件夹里面也是有的，在这个地方就是 Hands of Time。最后又是一个快闪镜头，转到了一个静止镜头，也是刚才我说了，这种乱甩快闪的这种镜头呢，就是用常规的护士就可以。好，这条短片的音效呢，我就基本上给大家分析完了这个短片的音效的工程文件呢，大家拿到手以后还可以仔细的再去多看2遍，因为也有我很多没有讲到的音效，大家都可以看一看是怎么去搭配的。当然，你拿到我的音效库之后呢，也可以自己的尝试去搭配不同风格的这种音效，也可以把原作者的原声打开听一下它是怎么搭配的其实搭配音效不是特别难，难的是你要快速的找到这些音效它叫什么。所以说呢，我的音效库就都是用这种中文命名的文件夹，还有使用场景，方便大家去快速的找到音效，帮助大家提升剪辑水平的一个非常好用的音效库。只要你长时间的这种不断的去搭配音效，你就知道他们去叫什么，怎么去用，然后你在下一次无论做什么样类型的短片，你都可以游刃有余。OK， 我们下期见。